好，乔宇文，其实刚刚让大家比较惊讶，就是呢，它现在呢正式成为21世纪以来可能登陆的暴风圈最胖最大的台风。我听起来很恐怖，真的是很恐怖。因为刚刚呢在上午的时候，它的强度还不断的增强。好，我们来看看啊，目前呢它在鹅銮鼻呢东南方大概400公里的海面上，而且呢速度有加快。再加上我们来看到它的中心风速每秒53公尺，早上呢大概10点多的时候，我们刚刚在看到这个资料，大概是51公尺，现在还增强，而且它的近中心最大阵风啊，已经是来到每秒65公尺了。之前山陀很强的时候，最强的时候大概是68公尺，它现在已经来到65公尺了，也就17级风以上了。按照普氏呢这个风力分级表呢，在17级以上就不太测了，就是强烈台风非常的强了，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概念，所以强度还在增强，而且速度加快。所以呢，我们来看到它现在呢速度加快，快到什么地步呢？比预期呢本来预期还要快。好，这是大概的下午5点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到到时候暴风圈就已经逐渐要接近了。那如果我们再往下看，大概在今天深夜，暴风圈应该就会接触到在这个台东这边的这个陆地了，再加上它的暴风半径又加大了。我们刚刚讲了什么21世纪，这真的是这个样子哦。好，为什么会这样说？我们来看到下一张图就知道。先来看到卫星云图，你可以看到，哇，这个强度呢非常的强，暴风圈在这个台风眼的部分呢，这是非常非常明显，而且结构又完整。好，这是让专家最担心的，因为一切呢强烈台风的特征它全部都有。这是呢前气象局长郑明典呢，他刚刚就已经发文示警了。再加上我们看到，本来呢在上午呢，它的这个暴风圈的7级暴风圈的半径啊，大概是300公里，这就已经是蛮大的一个台风。但是呢，就在刚刚，现在已经呢又扩大了，变成了320公里啊。好，320公里这是什么概念呢？这个大概呢，整个暴风半径啊，暴风半径320公里，但整个呢，它的暴风圈7级暴风圈可以把2个台湾纳进去，你就知道它现在整个暴风圈呢，暴风范围又变大，对我们的影响了有多少？也就是说呢，它现在呢不断速度加快，而且暴风圈又变大，所以呢，刚刚呢，在这个兰屿呢，已经测得什么15级的强阵风，现在它整体呢还离我们还有400多公里远，就已经测得这么强阵风，那可想而知，它到时候呢，在晚间它的暴风圈接触到陆地的时候，在我们的台湾本岛会带来多强的风力啊！所以呢，这是不容小觑的地方。好，我们来看到，所以呢，这一次呢，有人说，哇，今年呢，这个很多台风了，让大家看得好像台风博览会一样。为什么？3大怪台都来报道，哪3大怪台啊？帮大家复习一下。好，在7月的时候还记得凯米台风，凯米台风啊，那时候呢，在这个我们台湾的东边外海绕了一圈，然后出去，结果下面拖长长的这个旺盛的这个对流，所以呢，高频2200毫米的这预测量一直上修，好，所以叫它什么雨台凯米。那另外一个再来看到漫台山陀，这就我们就不用多说了，在1个月前的事情嘛，从警报到登陆4天4个小时，慢慢磨到最后，后来呢，终于登陆了，好像喝醉酒一样，这个漫台山陀，而且呢，登陆的时候还很强。测得了17级的强阵风，在高雄港那边。好，另外呢，就是这一次大家胖台康瑞320公里的暴风半径，你要找到这么大的一个可能登陆的这个台风啊，你要找到是这个1996年韦伯台风，1996年28年前韦伯台风呢，当时是350公里的半径，但是320公里大概呢，就有人讲这是21世纪以来好这个暴风半径最大又可能呢登陆侵袭台湾的这个台风，所以呢，这个如果呢，康瑞台风呢以强台之姿呢登陆的话，这会变成什么状况？是创近20年的记录啊！当时呢，2005年很多专家记得，当时呢1年之内3个强台登陆，海棠、泰利、龙王台风。好，龙王台风那时候呢，我还有去这个宜兰海边的跑新闻，那风浪大到简直不可思议。好，这一次呢又来了，好，这一次呢，接下来就要看它到时候登陆的地点在哪里啊？我们来看看接下来这张图呢，这现在呢，虽然气象署说大概啊它的路径呢不会再变了，可是我们来看到，如果按照呢各国的预测，它登陆点到底在哪里？好，气象署只告诉我们是在花莲以南，但是呢，大概呢现在各国一概的共识呢是在台东这边登陆，只有日本比较偏北一点，黄色这一条，他认为啊大概是在花莲这边登陆，但是无论如何，花东这边都要特别注意它登陆的时候带来的强风、豪雨。好，这个部分呢，尤其在雨的部分，让大家比较这个担心的是，其实现在开始就已经在累积雨量了。好，我们看到今天呢，因为呢有东北风的影响。
再加上台风呢，时不时的带来一些呢比较偏东风的这个风场，所以你可以看到，在宜兰这边呢会累积一些雨量，花莲这边也有，但是下半天好一直到明天，你可以看到哇，紫爆了，这整块呢，从下半天开始，台风呢都还没有登陆，只是暴风圈触入就可以带来这么丰沛的雨量，包括宜兰山区，还有在花莲等等。那明天更不用说，好也是一样，从这个双北、基隆一直到南到恒春这边都是警戒范围，带来雨量会非常的大。那等到中心呢，应该会在明天晚间到后天凌晨，这个时候呢，这个台风的中心它出海之后会带来比较强的这个西南风，到时候中南部山区降雨就会比较明显。但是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很多人讨论在台风假的部分，可能呢这次要比较担心的是在风的部分。好，陆上强风特报，我们看到在刚刚呢，在这个包括兰屿呢已经测得15级强阵风了。那今天的一个部分呢，风力逐渐增强，所以兰屿、绿岛、澎湖都会有11到12级的强阵风。那包括了西边的桃园、云林啦，还有东南沿海这一带，也都有9到10级的强阵风。但是明天最关键，台风最接近，所以各沿海、离岛9到12级的阵风。那所以要注意啊，它到时候台风中心一登陆带来在这附近非常12级以上破坏性的强风。所以呢，按照这个风力如果放灾防假这个定义大概呢就是阵风10级，那平均风力7级。那按照这样的一个预估来说明天看到这个暴风圈7级暴风范型这么大，所以呢有没有可能放台风假？其实呢，专家大家都来讨论的这部分，但是还是要以各县市政府为主啦。好，不过提醒大家，这时程的部分还是要再留意一下。好，最主要是今天呢就是接近期，白天开始风雨渐增，尤其下半天就是这个时候，而且呢会有长浪，甚至呢在东南方会有到8米的长浪。那接下来晚间开始呢，甚至中心附近会有12米的长浪，也就是在台东这边特别注意这个在海边如果没有必要都不要接近了。而且呢，北东风雨加剧，然后在登陆期，就我们讲了，在今天深夜到明天早上的时候，台风影响了北东风雨强大，东半部豪雨以上了。那另外呢，还有中心可能登陆是花莲以南这部分要注意非常强的强阵风。还记得之前3坨台风的高雄就是类似这样的情况。那不过呢，中心过山之后，虽然强度呢会被我们护国神山破坏，但是到时候中南部呢就要转迎风面了，还是要注意大雨的部分。大概这几个时辰，也就现在开始要来注意这个防台防灾的部分。那其实最重点就是明天一整天都是风强雨骤，全台都要注意。把先叫乔伊。